可是我打了皮秒之后，我大概打了5、6次吧，后面几次的效果我觉得很不好，因为它都还会再冒出来。可是我打完皮秒之后，我是很认真在防晒的。对啊，它冒出来是跟原来一模一样，还是有改善？比如说从90变成80变70，还是说，到70以后就70这样？各位书街小教室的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来到了清明前后哈，然后我们当然要纪念一些故人哈。那个同时我们也要跟各位讲一下春醒以后，2月、3月春醒以后，我们今年发现了一些比较有趣的现象，像今天来的那个朋友，就是我们大概2月多开始治疗啊，脸部开始红，然后但是也因此退斑的刘姑娘啊，刘姑娘好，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大家好。好，那我们请刘姑娘跟我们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你会开始想要机械毒？因为我长期带着小孩在外面晒太阳，然后去公园或者是去游泳池，然后长期很多年晒下来之后，我的斑越来越多，然后我就想说我去打皮秒雷射。可是理论上你晒太阳会防晒不是吗？我没有物理的遮蔽防晒，我就是擦了防晒霜。OK， 所以你擦了防晒霜，只有出门擦，没有再补。好，然后你就这样晒了很多年。皮秒，然后对我开始打皮秒，可是我打了皮秒之后，我大概打了5、6次吧，后面几次的效果我觉得很不好，因为它都还会再冒出来。可是我打完皮秒之后，我是很认真在防晒的。对啊，它冒出来是跟原来一模一样，还是有改善？比如说从90变成80变70，还是说，到70以后就70这样？它打完之后应该是一开始会少，可是过1个月之后，它又会再慢慢长出来。对，再长出来又回到70嘛？没有，是没有。所以它事实上是有缓续的改善。对，但是它还是会再长出来，再多一点点。哦，好，再多一点点。然后我觉得效果不是很好，然后我觉得一直雷射下去，可能不是我想要。我觉得我的皮肤应该是有慢性的发炎或什么，因为那时候有先知道，在网络上知道机械毒这个部分，然后我先看了书，也都看了影片，我都看完了。然后那个时候我也都还在打雷射，后来发现效果不是我想象的那么好，之后我就开始机械毒，然后自己清水洗脸跟敷橄榄油，然后大概敷了1、2个月，然后我肿起来之后，我就来挂门诊。所以我们这样说，就是第一个，雷射其实可以到达某个程度，可是就可以说卡在那里。然后第二个，因为你觉得雷射后来 CP 值不高，对，所以你想试试看别的方法，然后就敷。然后也敷了快2个月才开始肿起来，是这样吗？对吧？对。好，既然要谈到机械毒，谈到雷射，那大家关心的除了健康，其实我只关心健康啊，可是我相信一般大众都关心 CP 值啊，就是性价比。那性价比的部分，你就是必须看到这个是刘姑娘刚来的时候哈，跟现在的情况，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皮肤，就是至少你看到这些斑是比较淡的哈。没有淡非常多，可是莫名其妙就淡下去，也不需要做果酸，也不需要做雷射哈，它是淡下去。然后你看到当然很快乐了哈，但是其实机械毒要告诉各位是它是一个自然代谢的过程，所以在快乐的时候你其实要有心理准备。为什么我们刚刚问他说，你过了2个月才活过来？因为在机械毒的这个角度来看，要不就是它的问题很严重，它大概敷橄榄油2、3天就会开始红啊、痒啊，开始长痘子；要不然就是它的皮肤的活化性很差，所以差不多过了2个月，就是被压制住了，过了2个月才上来。一般来说，差不多10到14天，它的皮肤就会因为橄榄油滋润，然后开始出现一些比较容易出现的自省现象哈。那这个给各位看一下它整个过程哦，你可以看到一开始的情况还不错，然后慢慢的就开始红起来，这个是他自己拍的嘛哈。然后到了这里就肿起来了，对，这肿，这已经肿。哦，这已经肿了，那这就更肿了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一段就变好。然后变好以后，你可以看到第2段又来了哈，就是又变好，然后又肿起来，然后又变好，又再下去，然后又肿起来。可是肿起来有个特色，你会发现它每一次的肿起来，就是你看到的话，它每一次的肿起来都越来越弱哈，就是每一次的肿起来都会变得比较好一点点哈。那这个基本上它的原理就是因为它是一个代谢嘛，那代谢这个东西就是你有它才会代谢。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说橄榄油会怎样，其实橄榄油不会怎样，你可以去擦在你的手，你可以擦在你的脚，你可以擦在你的身上任何地方。那如果没有问题，它其实是不会代谢。那这样的代谢也告诉你一些事情，就是第一个，
如果你的皮肤是有问题的、很严重的，它可能会很早就发作或很晚就发作，那你不会在中间才出事哈。第二个，它一定是波浪，那在波浪的过程中不要觉得紧张这样。所以我们刚刚讲的是那个起伏的线，那在这一段起伏过程中，您怎么处理？我第一次来的时候，就是我还没有使用任何产品，我就是纯粹因为医生告诉我说我要回去加强橄榄油的闷敷，所以我那时候每天都闷2到3小时。然后它症状上去的很快，因为我肿的真的很肿。其实大概几天后开始肿？就是你来到第一次大肿这样？大概6天，6天到整个肿到一个不行，对，还不是照片上的、我还记得，还不是照片上的、你肿的那天刚好是除夕前一天，然后我们还想说完蛋了，除夕没有人照顾你。对，然后那个时候再肿真的很不舒服，因为我肿起来之后有很多的组织溢出来，可是我其实移除的速度不够快，所以它很快就会干在我的脸上。可是因为我每天要敷2个小时到3个小时橄榄油，所以我会觉得我敷的时候很舒服。可是我只要一不敷，我就算是白敷，我都觉得那个不够。然后我每天就在家里干，我甚至去洗澡，洗完澡你会舒服一下下，可是接下来它又会在组织又会一直疯狂的出来，就会很不舒服。所以我第一次的经验非常痛苦，到后来第2次肿起来，因为有加入一些产品的消肿，我觉得就整个是差很多。那个干痒的感觉，我可以借由湿敷或者是产品的闷敷，然后让我的那个不舒服的症状跟不舒服的感觉降到最低。大概降多少？比如说以原来不舒服是100的话，大概会剩多少？起码超过50吧。OK， 所以降大概50到60。各位看到我的造型就知道我们一定是模仿悟空嘛，对不对？那各位知道超级赛亚人是一关高过一关，可是在机械的部分其实一关低过一关哦。那刚刚刘姑娘在讲的时候，给各位看一下哦，这是她一开始的样子嘛，然后肿到最上去，然后下来，这个是你肉眼看到的。可是带我们来看的是这样子哦，你可以看到她脸上有很多很奇怪的荧光表现，然后后来会大量的冒出来，然后再剥落以后就变好。那这2张图肉眼上看起来很类似哈，前后1跟42张图看起来很类似，可是 actually 你会发现它的整个包括鼻子啊，包括额头的白的情况慢慢的清掉。事实上就是它某些可能是角质的堆积的荧光表现，可能是它的荧光物质，我不知道，我没办法告诉你。但是随着这些荧光物质的离开，它确实比较好。然后在50倍的部分哈，我们可以看到的情况是这样，就是你可以看到一开始好像有纹路，然后有颗粒哈，然后下面情况很清楚，颗粒就堵塞嘛。那这个其实是跟它之前擦的防晒有关。我们常常看到那种很强的，常常擦防晒的。然后刚刚如果各位记得它的第2段的讲法，就是它的那个晒的情况，它的什么哈？其实当你防晒晒得很凶的时候，你的角质代谢是有问题。那角质代谢有问题的情况下，你的黑斑其实也不容易离开。因此你做雷射只是把黑斑打掉，可是随着新的角质上来，它又没办法代谢，它一样变黑。那你可以看到说，我们做的事情很简单，就是把它的这个一颗一颗的角质慢慢溶解掉，这就是橄榄油的目的了。然后溶完以后，它整个表皮就变黏腻啊，然后慢慢的代谢，然后颗粒你看，同样回到有纹路的状态，再度回到有纹路，可是它的颗粒就减少很多哈。这个事实上就是代谢的意思哈。然后你看到这样的情况，今天这一集我没有打算微言大义哈，只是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其实你看到这些斑的消失，其实就是它一些老废角质的自我更新。那初期的自我更新，你依靠的是外来油脂，我们都推荐食用油嘛，那最常见是橄榄油嘛。可是到后期，当你的皮肤慢慢活化，你还记得刚刚那个图里头，它毛孔不是打开吗？它就自己会出油出水，它就可以一直维持更新，因此它的斑就可以不太上来哈。就是说，我们在做斑的处理的时候，常常都希望说我打完雷射以后能够维持久一点，或者甚至永不复发这样。那如果你让皮肤能够自然代谢，其实你的斑是有机会永不复发的。好，所以就身为一个前辈这样，你走过这个死硬的幽谷，每次我们都要问一下，你有没有什么东西、什么心得是要跟后面的人讲的？真的东西不要乱擦在脸上啊！打完雷射之后，医生都说要好好防晒，所以我真的很认真的防晒，2个小时补一次。但是我觉得这样子真的对肌肤不是很好。然后，如果对自己的斑想要改善的话，我觉得雷射跟机械毒是可以并行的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改善的效果会更明显一点。
我们把话讲更clear一点，避晒是一定要做的，对不对？对，避晒一定要做。可是不一定要一直擦防晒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你压着一直防晒，其实你想想，你雷射受伤，所以皮肤其实在 turnover， 在代谢中，然后在代谢中，你又拿个粉这样一直给它压下去，它代谢不好，所以它变得暗暗的、黑黑的，一点都不奇怪嘛。所以其实刚刚刘姑娘在讲，就是说你打完雷射以后，皮肤在修复嘛。那这时候我们的建议是你去找个避晒的地方晒太阳，不，避晒的地方跑步，不好意思，不要晒太阳，避晒的地方跑步，然后让它出汗。然后让它大量的代谢，事实上对斑的代谢是有好处的，对吧？哈，对。这条路其实真的有点难走，但是我觉得不管要走得长或走得短，最后还是会得到好的皮肤。对，我觉得这就是可能大家想要的吧。我们身为医师哈，大家可能看我这样每次在跟各位搞笑的柯南呐，然后阿诺三面挖沟啊，然后今天是那个孙悟空这样。可是 actually 我们身为医师，主要的目的是带给病人健康。那美丽只是健康附带的东西哈。那你可以发现，你看哦，你把皮肤弄好，其实中间对了，它中间会辛苦一点，好像吐东西。可是那是因为你抽烟，所以你咳嗽好吗？如果你不抽烟，你不会咳嗽的。它跟戒毒是没有关，它跟你的毒有关哈。然后我们很高兴的看到很多病人，你去翻我们之前病人的来源，他们的图都会从比较差，不管是红啊、黑啊什么。然后回到他们至少觉得比较健康的肤色哈，那完了以后你只要做一生的简单照顾就好了，就是避晒啊，然后让皮肤维持自由的通畅啊，去做点运动啊，流汗啊，然后擦点简单的安全的那个油啊或安全的保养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今天非常高兴，那个刘姑娘来到我们的那个书街小教室，那我们就非常高兴的跟她 say hello， 这样 say goodbye， 谢谢。